孩子感冒了，你知不知道？你自己感冒了，你天天跟孩子亲嘴亲脸，孩子被你传染感冒了。咳嗽，昨天晚上咳了，今天白天又咳了好几次。孩子感冒了，他天天跟着我跑，跟着我睡呀，我怎么办？我不抱他也没办法呀。感冒了给他弄点药吃就行了呀。感冒了，今天咳了好多次，不去带他去医院看看吗？感冒了不去医院呀，你给他治就行了呀。你不是把我也治好了吗？你给他治好就行了呀。给儿子泡点药吃，今天早上喝了一次。有药吃。给你喝水，这是我给你泡的这个糖水，可甜了。哎呀，好喝！这个甜水糖水好喝吧？又好喝好喝。也许是这个冬天太冷了吧，我们3个人都感冒了。最开始是我感冒，每天早上起来就打喷嚏、流鼻涕，但是不严重也不咳嗽。前几天他爸爸也感冒了，那天晚上他回来洗了衣服，然后又碰了冷水，就重感冒了，感冒非常严重，就躺在床上了。他感冒也没有注意和孩子隔离防护，还是和孩子一起抱着睡觉亲脸，导致孩子晚上开始咳嗽了。今天早上起来，白天咳嗽有好多次，看着孩子生病了，我们也好心疼啊。大人感冒了，把小孩也传染了，他是最后一个感冒的。今天给他喂了一点中成药，希望他能早点好起来。看着他咳嗽，我的揪心，感觉真的对不起我的孩子。水快喝完了，都漏出来，漏到包子里去了。没有吧？漏了一点点，漏了一点，还有一点点喝完了，还有一点点。那马上就喝完了，还有一点点。好好喝啊，这个是甜的，好喝吧？这甜的好喝吧？还有一点点的，自己喝。还有一点点，自己喝。哟，太厉害了！哎呀，最后一点不喝吧，喝完了。给他喝，给他喝。还有一点点。给他喝。来喝，2个手抓住喝，抓住喝。哦，倒不进去了，那个倒不下去了，那个倒不进去。哎，喝完了，喝完了，他渴得很。